得挺漂亮。谢谢，谢谢大家给我一个人的掌声。两个人表演给一个人的掌声，再拍就是给你拍的。再一次谢谢大家给我的掌声。真能争着，其实这是开玩笑。嗯，大伙儿来都冲您来的，哎，听相声来的，好演员，客气。北京德云社的中流砥柱，不敢当，于谦老师。于谦呐，怎么着？于谦，于雷德的，哎，什么扯可的？没有，于谦，于谦，于老师，我们两个人台上是好搭档。哎，台下是好弟兄，关系好。按相声来说，我就是那个甲，哎，我就是那个乙，我是逗哏的，我是捧哏的呀。如果说我是天上的一颗星星，那我呢？您就是太阳。这比喻太过了。我如果说是胰岛素，我你就是高血糖。这么搭配的。我要是喜羊羊，我你是灰太狼。这挂片都出来了。如果说我是苹果，那我呢？你是色戒。俩戒戒我是广元的橘子，我你是三鹿的牛奶，全都卖不出去。我要是陈冠希，你别说了。我可不是张柏芝，你是谢霆锋的儿子。叫收拾。没有这么比喻的。这是开玩笑，说相声嘛，理儿不歪笑不来。对，高高兴兴，大伙快快乐乐，比什么都强。是堂兄相声对身体有好处。哦，哎，有个小灾小病，听相声心情一好，省得吃药，心态最重要。希望每个人都健康长寿。是，您也是如此。嗯，今年73，那么好，到了明年等等。谁73呢？84。我都活在坎儿上了，是吗？你摘一个，你摘这俩里边，我怎么摘呀？没有啊，40，哎呀，40长得73是。这是夸我的吗？你会长寿的，我希望你长寿。我谢谢你，活100岁。我活100岁，我这太好了，这活200岁。你看这越来越，300岁。300岁了，这叫500岁。我活500岁，你看500岁的老艺术家于谦呐，了不得，叹为观止啊！观众们看你去哪儿了？啊，哪儿了？500岁的于谦找我，那不盆里耗着了吗？我都活盆里去了，就别踢了。动啊，你看废话，这地还摇你呢，哪有盆里抱着的。愿意您长寿，谢谢您。我也是，我看见谁岁数大了，我就爱跟人聊会儿天。哦，喜欢跟年龄大的人。哎，问问人家，您怎么就能长寿？哦，有秘诀。爱问这个。哦，那天也是走着街上，三位老爷子坐一块儿，坐路边那大长凳子，大老头坐着聊天。我一瞧，好家伙，白眉毛，白胡子啊，白头发，这嘴儿一道一道的，精神特别的好。哦，身体好，这我得问问。嗯，准有长寿的秘诀。哎，讨论讨论。这一老爷子，大长眉毛，对对，您今年高寿？还小呢。多大？89。89还小？呵，您有什么长寿的秘诀吗？有什么窍门吗？心宽，想得开，我什么事都不往心里去。对，躺下就能睡着，大度。你听听人家，那就是值得借鉴。没有小心眼。旁边坐这位啊，皱纹一道一道，嚯，大长胡子，这么长了。老爷子，您高寿？94，小100的了。您这长寿秘诀，多喝水。哦，喝水，多吃青菜。素。
早睡早起，真出事吗？行啊，旁边还坐着一个，是啊，看着岁数更大，一百多了。老爷子啊，您这个长寿秘诀是什么呀？您也介绍介绍。哎，每个礼拜都换女朋友。没事就上歌厅，洗头房哪儿都去。哎，您高寿？嗯，35。哎呀，30多岁就给自己糟成这样了啊！所以说要把这些不良的爱好去掉。啊，对对，尽量别有。我批评您一句可以吗？我呀，于老师有一个不好的嗜好。您说一说。爱喝酒。我就这么点爱好。酒要少吃，事要多知。是，少喝一点舒筋活血。对，睡觉前喝一杯红酒啊，对血管有好处，还安神。你拿着当正事儿，上班了，坏了，有瘾不行。哎呀，他这喝酒就弄弄就喝多了。是，有时候实话，这不是说同大伙儿拜访的，没有的事，没有，就是喝两杯酒，热情没事，自个儿还泡药酒。泡药酒有营养啊，弄这么一大坛子，嗯，跟水缸似的，泡的多，高度酒倒的就是，嗯，人参，这好东西，鹿茸，啊，这更好了，冬虫夏草，特别的补，貂皮，貂皮也泡在里头，甭是喝完了暖和啊，那么穿上它好不好啊？嗯，泡好了，嗯。盖好盖还写字呢，写什么呢？于谦泡的药酒特别好喝，你瞧，我都搁院里边去了。哦，转天打盖一瞧，怎么样？少了很多，那是有人偷酒喝了。写字，坏了，谁也不许偷我的酒。哎，告诉人家，转天再看，嗯，少一半，还是有人偷，都擦了啊，尿桶。这就行，转天再看啊，满了。我告诉人家了，这还不往里尿了。少喝酒，少吃那个垃圾的食品。还有垃圾的食品，包括油炸的东西都少吃啊，这样不好。哎呀，少吃那个啊，还有那个泡面啊，就是那个方便面，一碗一碗的方便面啊，泡面，泡面少吃不好，对身体不好。哦啊。吃泡面啊！啊，我有一朋友吃泡面死了。吃泡面还能死人？那吃泡面死了？怎么死？他就是出去买泡面，拿车撞死了。这跟吃泡面没关系，知道吗？所以吃泡面容易死人。这怎么总结的这经验？总而言之，一句话，多一些个锻炼对身体是有好处的。那是没事锻炼。啊，这两个字说起来简单，做起来难呐，不容易。锻炼，对，胳膊按钻，西奥练，什么乱七八糟？人家拼音还有系统，不是啊？撸奥练，哎，就是哪儿啊？还打嘟噜？就说这俩字就行，就锻炼吧，啊，锻炼吧。那去年你看咱们这个奥运会成功举办，嗯，奥运精神传递我们什么了？奥运从当中悟到很多，我觉得这锻炼这就应该的。奥运你知道吗？拿我当傻小子了。奥运我才知道。知道啊，去年的事儿，我那会儿放出来。哎，在里面都应该知道这事儿。你看，那他里面你看，里面也知道。就说我知道这事儿，奥运百年奥运，扬我国威。去年啊啊，我很兴奋。您高兴，为了奥运我付出很多，是吗？我学英语，我不吃蒜，什么乱七八糟啊！为奥运学英语不吃蒜，哎呦，来好些个外国人，你小点英语啊啊！走到街上来外国人，你跟他一拿英语对话，你。没学什么英语，这个到关键时刻语言你就过去了，怕你不懂啊？有人懂啊，多学点英语。现在你看，包括咱们郊区农民伯伯，人家都学英语，农民学英语，早晨下地干活都扛上铁锹拿英语交谈嘛？是吗？汤姆，俺的杰瑞，还有戴维，不啊，下地干活去。哪有英语就起仨英文名了？你学不了这个，说没用，知道吗？啊，学英语那不吃蒜呢？哎呀，吃蒜吃韭菜这都少吃。哦，这个不礼貌，不礼貌啊！吃好些蒜跟谁说话？
不合适，人常出气。你看，哎，韭菜不能吃啊，韭菜吃完韭菜这儿牙缝里塞着二斤韭菜，这牙缝可不小，您这改胡子了，您这不合适。你这个我接见美国总统去啊，你瞧瞧我这个，啊，no， 这是什么呀？美国总统什么味儿啊？不吃韭菜啊，包括去年咱们这个单双号。啊，有这么一段，对，都我觉得挺好，单双号交通管制，嗯，单双号出行是，这是必要的。那你这北京的交通，嗯，北京的交通是饿死过人的，嗯，您这话的太过了，交通饿死过人，一堵堵三天，饿死了，那下车呀，他都下车买泡面不撞死了吗？可是您说了半天，就说的是一档的事儿，那电视剧的东西，举的是这么一个例子，啊，都勾着呢啊。还有这个饮料开瓶啊，这安检，安检，这当时反正麻烦是麻烦点，我觉得应该配合，也是必要的。你这个你知道哪儿人多呀？嗯，来说相声拿瓶饮料，这都容易出事儿，嗯，可他非说相声拿瓶，这行坏人多，嗯。嗯，别说我啊，你那年去年，嗯，去年我因为这饮料开瓶，我还出一小差错。您啊，啊，李菁，说相声李菁都知道，还彩票中奖了，哦，一百来万，哎呀，请我上家庆祝一下，嗯，吃一顿大排宴宴，都做好的鸡蛋汤、紫菜汤、饭团汤、白菜汤、萝卜汤、豆腐汤，哎呀，太丰盛了，也没喝过什么，您喝吧。啊，一碗接一碗喝完了，哎呀，啊，送我出去，哎，坐在车上就觉得肚子胀得很，撑着，怎么办呢？一低头，嗯，他车里有一个空的饮料瓶子，我说行，啊，我给你搞一个小游戏看看吧。什么游戏啊？瞬间我给他弄满了，哇，憋得还真够呛的。哎呀，李菁高兴啊，啊，下去，哎，下去，轰下去了，拎着这瓶子下车，哦，打那边来警察，嗯。您这是饮料啊？甭管，不是酒，酒啊，多少度的？嗯，37度。但是体温那么大的，您尝一口吧。我倒不是不配合啊，我糖尿病，这太甜了。这不是就闹笑话吗？说这个意思啊，这个意思啊，我就等着开幕式，等得我跟什么似的啊，想看着开幕式，着急呀，啊，还不演几点了，还不到啊，等啊，我连觉都不睡，熬夜等，等开幕式。哎呀，家里人劝我，嗯，先睡吧，啊，还半个月呢。您这太早了，等着，等着吧，气迷心了，终于等着了啊，太棒了，哦，看着了，奥运会的开幕式，哦，美轮美奂，无与伦比。是好，我个人认为啊，啊，奥运会的开幕式，嗯，比315晚会强多了。没有这么比的，谢谢你们的支持，谢谢。没有这么比的，我觉得你说哪好？啊，你说，你说，那，啊，当然，啊，你说，当然是奥运会开幕式。对，什么毛病？老师，我认同你的说法，就这样啊。哎呀，开幕式上各国的运动员一个一个的入场，有个老话啊，这叫万国来朝，都到了，我爱看。哎呀，没见过呀，哪国家的是吧？到最后啊，有一个国家那个运动员，嗯，我都激动了，怎么那么感动？我就被人感动了。什么事？也不是哪国家的啊，啊啊，戴这个绿色的帽，戴绿帽。哎呀，家里出这么大事，还有这闲心？两码事啊，这风俗不一样。他们那儿兴这个，兴哪个呀？啊，根本就风俗不一样，不同。哎呀，太棒了啊！而且到最后最激动人心的啊，就是到最后的时候，拿绳子蹬上一大爷来，大爷，这拿你举一火炬跟这儿去。但是您这身子改皮线不好了，驴皮影整个一个，这得好体格啊。什么好体格？李宁嘛，不是，我很羡慕他啊，我也练这个。这怎么练？我买了一个蛋卷冰激凌啊，我这二环我来一趟，跑啊，河里跑，哎呦，后边都看啊，谁抢他的？神经病啊，
我很遗憾吧。怎么了？这整个奥运期间我们没有做什么贡献。哎呀，谁都做不了。我连于老师都比不了。我也没做什么。于老师最起码要搁在赛场上啊，说当个裁判是没问题的。没有这素质吗？你看，首先说你公平正直，那倒没问题。第二个来说，你要当裁判，嗯，红牌黄牌都不用带。那我使什么呀？你看，要是到了黄牌，黄牌，你一呲牙就行。我这牙至于那么黄吗？金黄金黄的，还金黄？离得远，他弄一堆烤瓷牙，弄白的贵，弄黄的便宜。没听说过有黄的烤瓷牙吗？哎，而且到出红牌的时候，我怎么办？你一吐舌头就行，红舌头。你看看，啊、试试啊、嗯！红牌发下，红牌，连续红牌。什么模样？这要看得出来啊！啊，赛场上很热。哎，什么乱七八糟？拿我当狗了是吗？我们当时是得了51块金牌啊！我们这些运动员太棒了。哦，有一个叫郭晶晶的，哎呦，大家应该很熟悉。当然，太棒了。他的那个捧哏的叫吴敏霞。什么？小哥俩，哎呀，哥俩，您看没看呀？看了，姐儿。啊，那叫不叫捧哏啊？他那个伙计，他那伙计，伙计的搭档啊，搭档啊！哎呀，高台跳水不好弄，是这个技术含量很高啊啊！这个向后翻腾2周半0一个多月啊啊！那是挂台子上了呢，零一多月干嘛呀？咱不懂那个技术，不懂就别说了，技术名词啊！听说现在郭晶晶搞对象了，要结婚了，搞了一个香港的万元户。什么年代的词儿？怎么了？香港首富啊，挺有钱的小伙子，不错啊。听说叫什么刚子啊？谢谢吧，谢谢。谁呀？给我了，他们说。您净往沟里带着呢，人叫霍启刚，可以改吗？没听说过。祝福他啊，是祝福他，希望他幸福。嗯，我们还有一个那个谁，邱健。我那是射击运动员，呵，我就喜欢那个射击啊，啪打靶。我原来也有气儿枪，气儿枪，后来警察叔叔给要走了，到现在也没还我。还有那个打那飞碟啊，那也是射击，打完冒粉烟，那是打中了。每天上你们家干练这个去，你家没这个，你扔盘子，我拿啤酒瓶配。我们家要不得了，那就还有一个小将啊，李小鹏啊，我是特别的李小鹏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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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你这仨字非倒一个是吗？这李小鹏有什么不好说的？可以啊，李小鹏，这不完了吗？他练的那叫高低棍儿，哎，不厉害。露怯什么？高低棍，高低杠，男的也不练高低杠。还有那个，我特别喜欢那个，就一个挺高的，哎，这个单杠，单杠，这上不去。对，单有一位在旁边拖，走啊，送上去。那教练，这个我行。您教练这活您行？你看那个我够呛，这我行，往上拖人，激励他呀。哦，好嘞啊，嗯，听话啊，不听话把裤衩给脱了。什么呀？您说这？您看哪运动员光屁股上挂的？锻炼他的速度，哎，省得让人看见是吗？有羞有臊就别提。那还下来不下来？累了再说呗。上弦了呢，这天黑再下来是吧？没听说过。这个是我在奥运期间，我也有一件丢人的事情。不，您有不露脸的事儿？我跟大家坦白一下吧。您说说吧。嗯，奥运期间我不应该看男足啊。这回事儿。心无足是人无完人啊！说的允许我犯错误啊？没有，犯了一回错误。当时我看的时候，反正我还特意的把孩子们都轰出去啊，怕他们以后瞧不起我。至于不至于？门关上，把帘挂上，坐在屋里边，胆战心惊啊！看男足，哇，正看着门一开，进来一个同学朋友，不赶紧给关了，不让人知道。他看我纳闷儿，怎么这么慌啊？你干嘛呢？嗯。看毛片呢？各位还
胡琢磨，胡说八道。瞎说。坐着坐着，哎，坐着他拿过遥控来，打开了。你看男足呢？啊，哦，我是看毛片呢。哎，我你留神，今年还得有人告诉你。太损了，您说吧。你要说别人告我还则罢了，啊，他们还有脸告我？我支持我是吧？你这希望他们好，你拿这些钱一点正事都不干，是不是？我的意思就是说，你需要锻炼，都应该锻炼，有好身体。是，于老师其实在锻炼方面比我要强。啊，我倒是喜欢锻炼。他没事就是什么跳个绳啊，啊，跳绳最好。游泳，嗯，踢球，我干什么都跟跳绳。我老这样，秀气你那个。秀气管什么用啊？没事，后台的孩子们，啊，跟着他出去玩去，嗯，踢球啊，玩跑步去，都行。要不然上郊区这个水果那采摘去。哎，这最有意思，喜欢这个。嗯，孩子们也高兴，这都愿意跟我去。好玩啊，就在这儿跑那儿跑，满商店也都。洗洗这苹果，怎么了？刚采的苹果。哦，采了一苹果。哪儿过来？啊，洗洗这梨，采了梨了，采的梨。哎，洗这葡萄，采葡萄了。拿过来。哎，洗洗这鞋，我踩石上了。我这是采摘去了。一失足成千古恨。别胡说八道，好锻炼呐，锻炼才使啊！我走哪儿都锻炼。喂，前两天我们出门演出去了啊，到了外地，就我们这行人呐，晚上不睡，早上不起，坏习惯，夜里两三点睡觉，嗯，常有的事儿。是，早晨起来那得怎么也得十一二点，懒觉，这才睁眼。嗯，他是七八点钟起，我不睡懒觉，吃早点，遛弯啊，活动活动，挺好。嗯，上午9点半，嗯，于谦坐在酒店。的大堂，嗯，运气，生什么气啊？这么好的阳光，你们都浪费哦！晒晒太阳多好，矮的日光浴也很好啊！噔噔噔噔噔，上酒店的顶层最高那儿，于老师要晒太阳，日光浴没人，对，把大衣脱了，我还穿着大衣呢，我西装，捂的还真严实，领带，不，马甲。三件套一样没有，衬衣赶紧晒吧。我还没有这么逗的啊，这怎么意思？这是贝贝家，贝贝家脱鞋啊，脱裤子赶紧晒吧，秋裤三毛暖。毛裤，毛裤穿秋裤里头啊，内裤全脱了，内裤椅啊，我还编着号呢，是怎么的？太有闲心了，都脱完了啊，一丝不挂，脱完了，晒吧。我干嘛跟谁斗呢？我天，有人吗？说有人吗？别嚷了，要打小人。我再叫出俩人了，一会儿没有人。是啊，和暖的太阳，哎，躺下了，晒太阳。好，听到楼梯那儿脚步声音，来人了，上来一个服务员。哦，于老师赶紧一转身趴在那儿，趴着也算挡上点。嗯，人家过来了啊。于老师您干嘛呢？你瞧，管招吗？日光浴，晒太阳。对，您晒太阳我们不管啊，您挡着我们天窗了。谢谢，好多人都来了。嗯，我等这个机会等了很长时间了。哦，你认识我？咋上了半天我不认识。孤陋寡人啊，寡人你得寡了。嗯，哎，不至于，哪非得认识你？连我都不认识啊。不认识，我有外号。
您说善人。这是您的名字呀还是工作呀？什么意思？还没明白什么意思呢。我啊，是你善人。怎么意思？哎呀，我猜对了。什么意思？不是您说什么意思吧？您怎么不是啊？我，哎呀，心善的，刚下的刀，心善的，哎呀，我们还是用国语交谈吧。这您说外语呢？一直，我心善的，是啊，您养些日子再出来吧。没有办法，你不是，我不是没办法，有办法谁看人呢？没有办法跟他这个讲相声的交谈，您说清楚了吗？我是一个心地善良的人啊！您要这么说，我就明白了。你看看，哎呀，上来一直就简短的这么说，我是一个心地善良、要行善的这么一个人。哦，这么个善人，对对对对对。哦，哎。这个很感慨，怎么了？人世间为什么有这么多的不公平？为什么有人穷？为什么有人富？那肯定是这样。为什么不能每个人都幸福呢？哦，全都幸福，谁是天鹅？谁是乌鸦？谁是麻袋？谁是婚纱？谁是败柳？谁是残花？谁是奥巴马？谁是阿依土拉？别乱七八糟！您说这都不挨着，您知道吗？我就打心里我就反感这一切。哦，就不平等。我希望每个人都幸福，全都幸福，必须每个人都幸福。您这什么身份呀？您最好赶过去了，这一些人心脏病。算了，瞧着您都肾的了，有什么想法吗？我没有，没有，不是我这我打上大学了那些年，大学的那些年，上大学啊也行，你看什么叫也行啊？我从上大学的那些年啊，每天在学校里边，嗨。我就白说了，我就想学校里边上大学的时候，您改不过来了，您就这么说吧。我就想啊，为什么要这样？哦，我一定要让每个人都幸福。您还是受过伤，您这个身体我实在看不了。不是，为什么呀？站稳能好好说话，您不会吗？就天天在学校里，我都急得跟什么似的。您真上过大学？那当然了。哦，在哪儿上的？拐外。啊，拐外。拐外是哪儿？外拐。不是还能倒腾过来这么说？嗯，拐什么意思？就是拐国外。啊，可以可以。怎么可以呀？就得这么说啊！好好啊，就得这么说啊，就他就这么说，就这么说，就得这么说。在国外上大学，哦，在美国，哎，那小地方不要提。你瞧，英国，哎，这更小了。法国，仨国家也就一三居室，对，至于这么小吗？人家国家眼界开阔一些。你再往后点，我什么都瞧不见了，我数瞎了，知道吗？眼界开阔一些。行了，不要加那么多身段啊！阐述我的道理。哦，那国家，您在哪儿上的？柬埔寨。柬埔寨就您这眼睛还开阔。
往前再来点，我看不见了，来俩瞎子那儿了。嗯，咱们柬埔寨上面，小学一毕业，国家保送这个柬埔寨大学，咱哦，柬大。你看我这气色，你看，瞧得出来，您都黄了。简大，我再想，再简大，我每天我就想这出。哦，在那儿就想，哎，做一个善良的人。哦，要做善良的事儿。好，这概念不能混淆，知道吗？两码事啊，这是必须的啊，一定要做一个高尚。哦，还得。还是有杀心的吗？下决心，对，一定要下决心，下狠手。什么意思？您事儿干得出来，想不到那儿了，不成？知道吗？这是必须必须的。哦，一毕业我就着手这些，我哪儿都去，都跟外边周游列国。哎呀！哎呀列拐呀、啊，哎，列国都去，啊，全去了。我这是刚回来，上哪儿了？打香港回来。哦，奔香港，香港的财团很多，是，我要找他们，咱们谈一谈。嗯，大伙儿拿点钱出来，是我出一部分，你们出另一部分。哦，一块儿，咱们一起，咱们把这事儿干净利索快，不留任何后遗症。您还要找一帮您这路的人？是吧、啊？大家一起来做这种事情嘛，是不是？哦，香港是好地方，对，有钱人很多，是购物的天堂，买东西方便。香港的肉饼是最好的，还有香港的家具。哎呀，有您说那是香河。您再好好想想吧，您没去那么远。什么意思？您都到了那儿了，您不知道什么意思？卖肉饼卖家具就是香河那儿。香港吧？什么香港那儿啊？过海没过海，您还不知道？过海？什么叫过海？您呢？这柬大就白服了，知道吗？过海都不知道，所以我要做好事，知道吗？一定做好事，对，我一定要把这好事做到根儿。这也叫做好事，最起码断了您这念想。什么意思？行了，您就说吧，您找财团去了。我心里堵难受，谁经过这事儿谁都堵。香港人辜负了我啊！我是想得很好，一起联合干好事。哦，我这磨刀霍霍，打算跟他一块儿联合。是，他们都往后退，没有人狠心。拉倒。怎么了？我花钱。那这么说您有钱呢？哎呀，怎么了？你什么毛病？这是你仔细看看。我仔细能看成什么样？我是个有钱的人。真有钱。哎，你我存这些钱干嘛？别留着了，我留这么些钱下脚的。这叫什么话？家里有的是，你说零的，你说整的，你说零的，你说零的，你说零的，全是零的。就一张整的，好几张啊。那够买什么的呀？都有马一屋都是钱呀、啊。哦，啊，什么叫钢镚儿、硬币啊、毛票，还是零的呀？有毛票吗？不说了吗？毛票算整的吗？毛票，整毛票啊，整毛票。嗯，国库券啊，粮票、布票、芝麻酱票、红糖票，你这哪年代的事儿啊？都留留着有什么用？那倒是，我拿出来我花了它，我要有用，怎么早花了吗？这就我留这么些钱有什么用？我自己活得很好，有用吗？
我是因而我弄一个很高尚的人啊，是不是？您把这大褂撂下去，不要觉得长就换你短的。是你不要这个样子的。我们俩没办法，不是我们在讲话呢。上惯了炕了是吧？我自己我住着这么好的房子，穿着这么好的衣服，有必要吗？怎么意思？我空有一座豪宅在，不用吗？您还有豪宅？不用。干啥？一惊一乍的干嘛？我的豪宅。我的住宅在哪儿？通州。通县。通州嘛。圆州区。通州区嘛。啊，就是我自己这个我的老家。哦，家就是每天忙完了我蹬自行车回去那边。啊，蹬自行车回您那豪宅锻炼吗？啊，您也好锻炼。好锻炼。啊，而且我不是一直骑着通州。哦，我坐地铁到四惠。对呀。四惠出 A 口啊，过天桥，哦，把我自行车得弄出来。我早晨是打东边来的，自行车肯定放在北边。行了，那么我回来要坐到这儿，出口过去把自行车扛回来，我再往东边走。行了，越说的细致越丢人了，知道吗？来，有破绽吗？这有什么破绽？这就没有任何破绽，没有破绽。拿着刀子往我这儿比划，蹬自行车回家啊，风驰电掣，啊，蹬得快，俩轱辘一转，给个县委副书记都不换。没有这么句话，就我那个大豪宅，啊，一面院墙20公里，一面的院墙就20公里。一面墙就20公里，了不得。四面墙是二，呵，老大了，算不过来了。大宅子，那是上面有小多口，还有铁丝网，警察叔叔端着枪，就是怕人跑出去，怕进去。你送出好人跑出去，谁还进去？你怎么讨厌你？废话，那是监狱那么设计的。您住监狱里头，我就是防范。防范什么呀？我这么一个有身份的人，有气质的人啊，我在这儿住着，有人万一来干扰我呢？干扰你？没有这么的，没有这人，对不对啊？啊，必须防范的非常好。嚯，大宅子。一面墙30公里，哎呀，哎，不对，你先等一会儿，你先，我甭算了啊！您刚才一面墙20公里啊？好，怎么又买30公里？那个不好算，哎，按照好算那么设计，一面墙30公里啊，定了啊，30吧，一面墙30公里啊，三面3/3进9，三角的。您这院子三角的，三面墙，这四角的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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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还真不少，很大，硬是算不出来。哎，大宅子哦，院里没有别的建筑，就是正当中有我一间卧室，15平米的卧室。别说，别说，您先等会儿吧。您脑子里过一下，您等会儿。30公里，一面墙四面墙这么一大院子，对，中间那一15平米的卧室没有别的建筑，没有，您在那儿给人看坟呢。住坟地里了是吗？你要懂得这么一句话。哪句话？自古常言说得好啊，广厦。您别老在我这儿逛了。你讲广厦万间，卧眠7尺啊，是就睡这么大地，你趁多少房子啊？房子里边都是你的床啊！当然，那就是香港家具城，是吗？别提香河家具城，还是香港家具，不提是哪儿的了 啊！你躺下，也就是这点地方啊。是啊，就在对不对？所以说，我就有一间小屋，随遇而安。我就住这么大，就这一间小屋，15平米，就是我一人住。哦，自己住15平米，嘿，早晨一睁眼啊，60个佣人站那等着伺候我。你刚刚别慌，
一个院子就您这十五平米小屋，对，六十个佣人住哪儿？我在延庆给他们买的房，自己住那儿去好不好？对，六十人都站好了伺候我。哎呦，给我系扣，哦，我穿袜子，哎呀，我穿秋裤，秋裤塞在袜子里边，生活不能自理了，这人暖和。飞上，嗯，扶我起来，又叠被子，不敢，哎，给我换尿垫子。你才小点儿呢，倒桶子，倒桶子，开窗户放味儿，倒尿桶那是，干什么都有啊，洗脸，哎，洗脸漱口，那是，坐着镜面，镜面，抹一点面油，面油，玉美镜，万紫千红，哎。这人活了30年前了，捯饬好了，嗯，坐在这儿沏一杯高碎，高碎，这么有钱喝高碎，打开半导体收音机，小喇叭开始广播了。哎呀，别小点儿，孙敬修老爷爷给我讲故事，多天真的，讲不尽人间富贵，就这个呀，就这会儿啊，送早点的来了。哦，订早点了。早点咱不能跟你们吃的啊，我们怎么？咱们豆汁儿、油条就吃这个，都吃这个。咱们得吃那个进口的东西，外国的。你猜哪家商店给我送货？哪儿啊？麦当劳。别嚷，麦当劳干嘛去？麦当劳那不就是吗？麦当劳。哎呦，怎么说的？来了，送货。没有吆喝呢。你们净吃那什么？嗯，麦香鸡、麦香鱼。就是啊。瞧咱们这个，您是麦香骆驼。哎。大骆驼整个不许改刀，整个的上下两片面包，还找得着这面包吗呢？整桶的泼酱，那是得费的。哎，20个人举好了，我站当间啃，半自动，弄我一脑袋酱，洗头，洗脸，镜面，面油。刚才那都抹骆驼上了，玉美镜，重新来，万紫千红，连身上怎么抹？我干干净净的啊，开一瓶北冰洋汽水，来一块大大泡泡糖，嘴里有点嚼头，高科技东西都来了，什么高科技呀？吃饱没事，开门，院里边看看吧。哦，去院里头了。花园，您这还有花园？院子里除了这间房都是花园。哦，整个是大花园，一面院墙43公里。哎，别这比那还不好算呢，怎么20改30还好点，43四面墙这太不好算了，这不是对吧？你听谁的呀？你住什么？你好算呀？你到底住多大呀？嘿嘿啊，什么意思？哎，行行，你住多大不知道是吗？就院墙很大，是一面院墙到底多长？一会儿再说啊，你现在不提这个。院子里面奇花异草啊，全是花，各式各样的，哎呀，啊、都种满了 啊， 啊。这儿有那转椅，哦，坐转椅。转椅，小孩玩的转椅，哦，我知道这个转。哎，这有这个悠球，对，哎，悠球，打悠球吗？打什么悠球啊？啊，秋千吗？不是，对，啊，秋千，哎，秋千吧，秋千也行啊，秋千，秋千，啊，杠球，对，啊，滑梯。您玩滑梯？哎呀，各式各样的滑梯啊，噔噔噔上去，哦，嗯。别老带出工作性质来，咱就说这事儿，噔噔噔上去啊，下来转的。这位住在中山公园里头，把那一根棍儿吊住了，那下来那个啊，好像那有是色啊，抹点嘎了油，弄一身。哎呀，看看花园景致哦，有一白塔哦，您这里边还有塔，巨大无比的大白塔哦，北京有一个。白塔寺有看过吗？很有名，都去过。那白塔怎么样？太高了，大吗？好，完了，大极了，眼界不行。还眼界不行？白塔寺那个白塔还叫白塔？不如看看咱这个白塔。咱这个白塔比白塔寺那个白塔还寺。
哎，乱七八糟，比白塔寺那个寺还白。哎，对对，比白塔寺那个白塔寺还白塔寺，您这都不是人话了，知道吗？比白塔，你来去，我来去，你来去，快来，你来，比白塔寺那白塔还大是吗？成功了，我成功了，您没说清楚，祝贺你，你别祝，你先来啊！什么我先来？干嘛呀你们？给您握握手，祝贺呀！您先把这刀掏下去。对对，我说一遍，你再来一遍，来一遍吧。你就比北塔，北比白北，哎呀，追了。什么社会？对对对对对，有没有白塔呀？有有，哎呀，有白塔啊，白塔很高啊。哦，每天没事爬塔玩。您还爬塔？哎呀，没事爬塔呀。哦，锻炼身体。哦，你要锻炼。啊，锻炼身体。这来凳子，抬凳子。啊，旁边人俩凳子。哦，上那俩凳子。哦，这边再来仨。上这仨凳子，这边改俩了，来这又下去了。把仨凳子往俩凳子上走，这边就四个，就四个，那够不着了。这边上，呵，锻炼身体，骑楼去。嘿，站在塔顶上，心旷神怡。哦，做手势，你啥？啊，嗯，一只乌鸦口渴了。哎，我看累了，没事。塔塔啊。成功了。哎，什么诗啊。哎呀，看呵，蓝天白云，对，日出升旗，爬一宿啊。爬上去都看见升旗了。你就爱干这个，爱看这个啊。哎，什么看这爬那么长时间啊。下来吧，啊，下来吧，下来，进屋开电视。哦，正好新闻联播。嗯，哇，这就晚上了，7点半一会儿准时还爬。准时，您这一天不干别的了，就剩下爬塔下来了。不怕困难，就不怕困难，不怕困难，在我的字典里面根本就没有困难这两个字。您听听，就没有困难，我就没有字典。哎，没字典，我字典里就我什么字都没有。哎，您拿一白皮本跟这儿看呢。我炸酱呢。什么炸酱？我就下功夫爬啊，没事就爬，找点人一块儿，愿意一块儿吗？比赛，我还赛，搞一活动，哦，爬塔梦中人，哪有这活动？哎，有奖，哦，一二三，嗯，一等奖给50000，好，二等奖70000，哎，三等奖420000，哥，没听说过这个，您这天上一脚，地上一脚啊，大伙心事都调动起来了，对，都憋着揍你呢。一等奖50000，二等奖给70000，二等奖都零的。零什么零的呀？凑成70000也不容易。不懂这个，你不懂这个啊？没事，定期的扫扫塔。我还扫塔？咋？脏了？哦，脏了，扫扫塔。是啊，大伙儿一块儿倒砖弄来，倒砖来，一个人扫不成啊？啊，给人多点，这带俩人。哎，谁没事了？嗯，就你这没事啊？哦，怕累吗？不怕，快来走走。扫塔去，哎，咱们扫塔去。哦，大条子啊，像你这有生活，一看就。最后一块啊，哎，扫塔，有一歌，不会唱什么？五罗宁夜森森，大铃响声声。我扫，哎，你夸我。哎，师傅，你扫的真干净。悟空，悟空干嘛？西游记呀，您这是？哎，我塔上丢一柱子，丢一柱什么呀？丢一柱子，大伙一块儿啊！但是我不能光干这个呀，多新鲜呢！我自个儿是活得很好啊啊，穿绸的，活缎的，哦，一天到晚弄一貂皮，穿貂啊，貂皮大衣，貂皮知道吗？知道，知道啊。貂是一种动物，对，活的时候叫田鼠。哎，没听说呢，穿豹子皮。但是我不管什么用，是不管用啊，咱猫猫才逮着啊。你什么意思？真是貂皮，这是。就我没事就剩这，做屋穿貂皮大衣，做屋穿貂皮大衣啊，屋里没火。哎呀，什么货人，端一杯红酒，喝红酒，红酒知道吗？红酒谁不知道？有钱人都喝红酒。对，但红酒说是红酒，实际是黄瓜汁儿的。有那种色儿，哎，炒菜是必须有这个，尤其熬鱼得放这个料酒啊，去腥气。哎，这还是料酒，不是红酒。您这个喝红酒，喝红酒穿貂皮戴大手表，大
手表啊，手表，哎呀，僵尸的，哎。回来吧，看了几点？看了。您这不是，您这是死尸啊，这是名牌吗？还是僵尸丹顿？好，我这说的是柬埔寨普通话，柬语啊，大手表，34万美金，是那么贵，打完折250。哎，假的，像潘娟满地都是，哎，假表的，这收藏名画，有钱人的生活很乏味，收藏了有什么？就剩收藏了。收藏收藏油画，好，这大缸的不要啊，要小幅假的，哎，就这么大的，我收这边这么大的油，这么大的，哎，粉色的，哎，画一毛主席，写100，哎，净攒钱了，您这人就爱这个，就爱攒钱，对对对，没事干就是下棋，啊，这倒好，下围棋，好，可以，焚上一炉香，还焚香，在屋里点一堆篝火，下棋点篝火，您再给书房了了。您说气氛吗？这有什么气氛呢？找一个围棋表演艺术家。哪有围棋表演艺术家？他们那个行叫什么？啊，围棋大师。对，找一大师。啊，对弈。对着啊，什么？对弈？什么意思？这您捡大本地呀，啊？对弈，对一块下棋，就是对，很容易，很容易，什么很容易？对弈，哪对哪很容易，你知道吗？没听说过下围棋，哦，围棋有口诀呀，啊，对，打走日向走前，炮打归位，车跑一溜烟，哎，象棋了，这拿起来走啊，工兵，哎，这军棋呀，啊，痴迷的地雷，什么乱七八糟，嘿，糊了，哎呀。您到底玩什么呢？您这是就是有钱，有钱不玩。但是你说这玩意儿，我一个人有钱管什么用？又想起来了，是不是？嗯，所以说我要做善事。好，哎，我找好些人啊，啊，我来个6000人，6000人跟我一块儿，我都那个，什么意思？什么意思？就找善人，院子大有什么用啊？哦，对不对？一面院墙75公里，对吗？又改了，又改75了，是吗？你说一次数，我说一次，我说咱不动，压根儿就不应该动啊！不动不动，就是他85了啊！啊，就85了啊！就85了，又改了。我这叫善人大世界，善人大世界，善人啊！哎，全做手术，哎。你说话您不明白，看看善人满世界。对对对对，你上我们那儿代言去吧。不去，你这形象很适合啊。不干代言的事儿。哎，代言能多挣点。到了吧？6000多人，你要说什么？哪个电视台派来的奸细？您就说您这事儿吧，别老想代言的事儿。那你说这不想说别的？就都是那没辙的哦，苦哈哈的，不挣钱的，嗯，日子过不下去的哦。来吧，上这儿来吧，哦，只要看见我痛痛快快，写出所有后顾之忧，再也没有烦恼，断了根了。哎，到这儿别的不讲了，那当然没那个闲心。哎，这不讲，花钱如流水，怎么还花钱呢？只要上我这儿来，吃喝穿戴啊，都是我的。您都负责，留着钱有什么用啊？那我来了，你慢说日常生活消费啊。中国传统三大节，我花钱就无数。传统三大节，你看，啊，三大节中国嘛，是吧？是啊。你看五月节啊，对，有五月节，都知道啊。嗯，五月端午节，哎，端你节，搁谁？这连锅端了，到时候搁你，端我干嘛呀？那还端我呗，是吧？端午，那端你，这什么端？到底端谁？端午节过节，你看文言武也是当国讲嘛。啊，您就这么讲吧。啊，嗯，行，先端我，先端我。什么节啊？五月节啊，五月节吃粽子。对呀，吃过吗？粽子谁没吃过？哦，啊，你们粽子多大？粽子还叫这么大？晚了，这个还叫粽子？怎么了？咱家那个粽子，一个里边100斤枣，一个粽子里100斤枣，100斤枣，100斤米，这叫200斤啊！嗯，两领炕席卷一个，拿炕席包粽子，知道吗？好嘛，100斤枣，100斤米，是啊，煮完了搁那儿上秤腰，啊，上秤腰50斤高高的。哎，
东家，这是这里边有偷手这个啊，吃一个粽子就偷走一百五十，我们那会儿有钱不用在乎，那倒是大伙儿吃吃我粽子啊，吃啊都吃啊，当时你看着我痛快呀、啊、痛快干嘛呢，这我活活没死，我就这么高兴，我又没法不一样啊，哎吃我给你们唱歌，我还半夜给你们助兴，你啥呢，吃了我再给我吐出来，别吃了吃不让人吃，让吃，别吐出来、啊。哎，这是五月节啊！你算光买枣买米得多少钱？那是是不是？还打伤口？哎，到了八月节，八月节，八月端午节、哎、啊！又端着、啊，到底多大端午？您别急，有的是机会吗？那废话，我盼头就八月中秋，八月中秋育儿园、啊，大家吃月饼，多么快乐！谁说的是唐诗，唐诗说的包饭啊，兔蹄吃月饼了吃月饼蘸醋就算吃，哎多一点蒜啊，觉着嘴里那味儿，哎嘴里边还不如蒜呢、嗯、什么馅子的都有，还馅子的，嘿嘿啊，那馅子很好，什么馅子谈了伟大啊，馅为嘛、哎、什么馅子是这么命啊，嗯来掰开了啊，红果的，有有有有，嘿，五仁的，还有那个，哎，莲蓉的，就爱吃这个，面馅儿的，不就是白饼吗？您这个，还有面果面，你来这，带鱼的啊，炸酱的，哎呦，腰子馅儿的，哎呦，新鲜不新鲜？里边包一腰子。活活没死，哎活活你没死就这么高兴，哎中国传统三大节日嘛，对五月节八月节，哎然后是圣诞，哎圣诞圣诞端午节，你别说了，怎么着中国传统节日有圣诞吗，没有，你们见面过这个，人外国节日我们可以过，你管他那个，你热闹热闹得了，也过找一机会让我花钱呢，就喜欢给他们花钱，哎院里刨坑干嘛，挖个一米五的坑，挖那么深坑，我出去砍一棵圣诞树回来自己砍下一来，挖一大坑一米五，过那么待会儿那树来了，土里边填上土，哎出去才知道啊，啊不让砍树，那是立法了，现在砍树 啊, 啊砍树这犯食品卫生法是什么，什么乱七八糟，不许怎么着，不学法律你别说啊，不知道这个不让砍啊，那鹰景啊，对呀这摆呀、啊、来小树了，小的这小树也不行，也不那我那坑都刨了，别废啊，来喝白菜吧，搁在里面盖上土，哎没了，天哪，您这整个一挖菜窖呢，我那圣诞菜哪儿去了，哪儿有圣诞菜啊，圣诞泥土的坑埋白菜去了，大颗的吗，大颗的大颗的，不要紧的啊，我会给你们创造一个圣诞的气氛，圣诞气氛，我化妆成圣诞老人，哦戴帽子，哦大胡子，哎呀来跑，嗯背着口袋，哦出去找一旮旯躲着，来四个好事的给我弄派出所去了，他说逮着拉灯，这能像得了吗，这个解释半天我不是，这才把我放出来，我就知道不是，好几千人等着我过圣诞呢，过节呀、啊、咱们热闹热闹呗，还热闹，搞什么玩法呢，啊玩点什么游戏、啊、还做点小游戏，比如说咱们躲猫猫，我不行，会死人的，换一个玩法，咱们呢烤火鸡，哦吃火鸡，外国人圣诞节必吃火鸡，人家讲究这个，火鸡到了中国叫鹌鹑，没听过火鸡叫鹌鹑，别大的胆儿有大火鸡，哎啊就是鹌鹑，烤火鸡是火鸡，鹌鹑是鹌鹑，对我们就烤鹌鹑，烤就烤，烤完了就来吧，连吃带玩吧，哦吃，六千来人来一大火鸡，非打起来不可，五千来人啊、哦、都做好了啊，你的院墙做了，你的院墙后背冲着院墙，哦一个挨一个的啊，哎院墙大是一面墙138，要来了，您
也不是一个数啊，太多大都行啊，都大都不好，一个挨一个，手里拿着那鞍子，这火机，火机，火机啊！我这敲着鼓啊，敲着鼓，你们一个一个传，我嘚嘚一停，到谁手里边，谁给我送来，我吃。那还传什么？直接吃了不就完了？击鼓传春，还起名字呢？花钱如流水般，您自个儿吃了，别告诉他们，比什么都强。我快快乐乐，击鼓传唇呢，用我的爱心感动大家。是啊，这都是小节日哦，还没到春节呢，那是大节了。哎，春节是中国人的传统节日，这才叫啊！来吧，有一位算一位吧。啊啊，给新帽子、新鞋、新衣裳、新裤子、新皮带、新背心、新毛衣，一身新，全是新的。嚯，一人一桌酒菜，哎呦，好酒一箱，哎呀，啤酒不算数，不啊，随便想说横着。新年愿望是什么？你想什么？哦，要钱，走，拿走，给钱，家里不够，开条，你建行取去。啊？哎，你要多少？400万，走，农行归你了。哎，农行归他了。要什么？要手机？好，去，联通是你的了。哎，你走，移动是你的。哎，你要什么？要汽车？好，带着铁棍子去，快去，4S店砸门去，快去。抢车去，撬开的都是你的。我的妈！你要什么？要手枪？好极了，你们500人，公安局。哟，你们1000人占领检察院。哎呦，你们大伙儿奔法院。啊，你什么意思？我要想朗诵朗诵。你这500人奔电台，占领电台，占领。你们3000人电视台演小节目去吧。对，用我的爱心感动你们过一个肥年。您这是慈善，我这是暴乱。别弄这么高，没标准尺寸，那是。刚才是曹云金、刘云天相声，这段叫脱妻献德，传统节目啊，这个不好说，是好几十分钟啊，嗯，汤汤汤汤的，他俩孩子下去休息一会儿去，哎，把于老师给灌上了，嗯，灌上了，灌上。吓我一跳，拿我当水耗子。不许美化自己。来了这么多的人来看咱们，嗯，得好好的给大伙演。那当然。哎呀，尤其很多人是一家子一家子来的。是啊，多好啊，听相声。这俩怎么走了呢？来了，来了。啊，一会儿还回来呢。等着了，孩子回家吃饭去。我吃早点，我一天没吃饭。好多人一家一家来的，嗯，有的带着自己的太太来，是有的带着别人的太太来。这您都能瞧出来？啊，谁是举手？看看谁也不举手。好，心都挺宽的啊。我一瞧见人家一家子三口两口一块来听相声，我打心里我特别高兴。那是替人家美啊，家庭幸福和睦美满啊。对啊，我这有一毛病，嗯，你要说谁结婚哦，你来吧，这我爱去，高兴的替他们高兴，好事儿嘛。你说谁离婚，嗯，我不爱去，不喜欢这个，我怕他们赖我。你还是这事儿多吧，什么话我替他读得慌，凭什么赖你呀？结婚就比离婚强，那是啊，有这么句话吗？嗯，结婚是广大人民群众喜闻乐见的一个业余活动。结婚成业余活动，俗话说得好，大隐隐于婚，小隐隐于床，什么乱七八糟的。您说这俩地儿都不是藏人的地方，不就是经验之谈吗？什么经验之谈呀、啊？没有这么句话、啊，还是结婚好。那是喜庆祥和。哎，但你要说日子实在过不下去哈、啊，嗯，该离也得离，这也正常。我调查了一下，啊，有这么3种人啊，容易离婚。哪3种人容易离婚？第一，嗯，卖挂历的容易离婚。卖挂历的怎么容易离婚呢？哎呀，看哪一篇都比他媳妇好看，这就离婚了。离了吧，不过了。第二种是做生意的，做买卖的人，可得是大买卖哦，小买卖少，小生意不行。摊煎饼的，嗯，离了完了，那炉子归人家了。
做不了买卖了，这都你光生一坑管什么用啊？你替人分的倒挺清楚，这么瞎来着？这里还是有你。三轮车归你了，人财产你都挺清楚啊！所以我们四个人到现在弄得很热闹。没我们长不起来啊！其实做小买卖啊，大买卖就容易离婚了，不过了，干到总经理哦，离了，不过了，跟女秘书结婚了，这离得倒近啊！过两天又离了啊，女秘书跟董事长结婚了。一个单位就办了，这是公司内部人员调动。什么内部？这属于内部调动啊！董事长是总经理的父亲。哎，这好，这里没外卖。从前妻到继母，只需一步。升官发财了，捷径很羡慕。第三种，女明星离婚的多。明星，哎，影视的女明星离婚的多，大腕比如说谁？你管着了？没问，那就好。怕你问吗？吓出毛病来。这个女明星有离婚的哦，还有离婚还麻烦，怎么呢？找个律师来给算算，算出哪门进哪门，用什么手续，要什么资料，嚯、哦，都查完弄完了，嗯，最后告诉了。您的律师费是5万，5万块。女明星不高兴。是啊，离个婚光律师费就5万。嗯，找黑社会的打死他才2万。我这什么感情啊？这是。总而言之一句话，就是世间多一些结婚的人，哎，少一些离婚的人。对，您有今天要承认，家庭对您的帮助很大。哎，家里边对我很支持，嫂夫人对他太疼爱了。我们有，大伙是没瞧见过。嗯，于夫人呐、啊，品貌俱佳，色艺双绝。什么话？哪儿就色艺双绝都出来了？长得漂亮啊，好看，好看。就完了呗，他媳妇能比作四大美人，您说西施、苏桑、杜十娘、赛金花，您说这四个有仨是妓女。西施是啊，哦，那把西施摘出去把嫂子补了、啊、一个西桶子没听说，就西施这么一好人还摘出去了。我重说啊，重说吧，梁红玉那也妓女从良啊，这个咱离开这行业怎么样？好不好？我就想夸嫂子好，你就说好就行了。气质优雅，大方贤淑，人不错。他们从小是邻居，哎，对，住得很近，一个胡同。对啊，上学一块来，下学一块走，搭伴儿。没事了，俩小孩、手拉手，对，胡同里边玩。哎，小姑娘、小小子，还带着一只小狗，养着小宠物，谁见谁夸，怎么夸呀？狗男女。没有这么夸人的，狗男女这词儿都出来了，周到，周到像话吗？不要那狗啊！可以，可以，可以啊！可以，可以。上学的时候，一年级俩孩子是一个班，而且是同桌，同桌的你吗？这边坐着一个小小子，这边坐着一个小姑娘，嘿，金童玉女，小瓷娃娃似的，就这么好看，可爱之极呀、啊！嗯，老师发考卷。这儿接过来，这儿一填名字啊，于谦，我小姑娘接过来一写，于谦家里的，一年级我们俩就搞得上了。交卷的老师判分发回来一瞧，于谦多少分？零分，零分。于谦家里的，零分，全是零分。小姑娘哭了，不好意思，你也零分，我也零分啊！他们要说咱们作弊怎么办？这还作什么弊呀、啊？这个都是一样的，废话了，谁抄谁呀、啊？这个都没答上来，可爱、啊，可气了都。两个人一块长大啊！哎呀，他
成人之急呀、啊，对我好，给他买衣服，是买鞋，买吃的，照顾的是无微不至，没事还给他织毛衣，让他手织，织毛裤，是买不起吗？走自哪儿让你带着我的手艺，你也带着心走，带着这份温暖。对，没事弄俩毛衣签子，您织。哦，您这是织什么呢？啊，给于谦织一个毛线的内裤。做扎的可不扎的，怎么样？结刺痒。哎，你不穿它不刺痒，知道吗？拐牌的，还拐牌呢。净剩拐了呢，就穿上这走了哪儿都响着。哎，我都恨疯了，这么痒痒就别穿了。穿上这个啊，别人有点什么事啊？啊，你是拍脑袋，想不起来了，想事儿跑他这儿、啊。你是你脑子还长屁股上呢？逆向思维，什么逆向？这叫逆向思维啊！就是面部表情麻痹。没关系，我拿这儿戴，相好，不能老死。就说对您特别的疼爱，是对你好啊、啊！一路走来，终于到了谈婚论嫁的时候了，该结婚了。明天两个人要去登记结婚。嗯，今天出了一个小插曲。还能出什么事儿？你媳妇的妹妹，嗯，就是我小姨子，打来电话，嗯，有事儿要找你聊一聊，让你上家去一趟，要说事儿。小姨子很漂亮，哦，是个空姐儿，对，这个职业大家了解，嗯，要求非常的高，都挑出来，个头啊、模样啊、气质啊，嗯，都得改好的。哎，这个我了解，是吗？我舅舅是空姐儿。啊那得好看不了了，这个老头了当空姐儿，他是开飞机的，不说清楚。他们那儿有空姐儿，那倒是手底下摁着好些个，呼，那方便了，知道吗？嗯，我了解。谢谢，嗯，献花啊，嗯，哦，真是花，花吗？大回是哪儿演出啊？啊，人家那花都拿钱编的，还不知足呢，您这。我就这么一说，你们就这么一听啊，就这么一听吗？哎呀，这个好几千人，嗯，听着说相声，水平有限啊，大伙爱听就多说。嗯，当然有，因为时间不早了，有朋友陆续的啊，没事是吧？没事，那你把那仨接回来。他们仨走了啊！我给你们说点那个电视台不让播。我哪一段都不让播。哎呀，大伙儿这么惨无人道的支持我，我估计我高尚不了了。你说这样，说相声很难，嗯，在节目的选择上也非常的难，挑。哎，有人说了郭德纲的节目不高雅，嗯，啊，流于低俗，如何如何的。其实说句良心话，你要说站这一个钟头，每句话都是文言，我做得到。不、啊，最起码我让三分之二的人听不懂，这我能做到。这叫什么？哪句话我都能把牙咬碎，激昂慷慨，我会。是，我会。好些同行还指责我们，你看我们这节目多高雅，我们这我们那，我心说宝贝儿，那是给你留饭。我说那个你更没饭了就。我们就是打那个时候出来的，穿西装俩人人不人样的。今天给您说一相声吧。吃了脏东西了都。那个好来，这个不好来，这个卖钱，嗯，凭什么人心甘情愿掏钱人家听你啊？嗯，是不是？你真是弄特别高雅的，不是相声，终归这不是庙堂文化。嗯，大伙儿听完哈哈一乐就可以了。可是来说也就也是矛盾，怎么？你说那个不是特别高雅的吗？也有人指责你啊、哦，也有说的。你看我今天听了仨钟头，一点教育意义都没有啊！哎呀，这个挺难。嗯，挺难。反正天下的事儿原本如此。嗯，花一亿一亿五拍电影，有人骂街啊？
多好的艺术也不是为每一个人所服务的。您就记住了，当您喜欢这个节目的时候，必定有人骂街。当你骂街的时候，必定有人喜欢这个节目。太难为说相声了，众口难调，太难了。实话实说，我们不是教育家，这是舞台，这不是课堂。我认为我们的老百姓其实都很聪明，明是非，识良莠，懂羞耻，知善恶。他到剧场来，他并不需要俩说相声的来教育你。就这几千人，藏龙卧虎啊，是有学者，有文人，保不齐有哪个企业的大企业家，哪儿的高人，各个行业的领军人物都可能有。疯了，就差俩说相声教育你们了。你要是谁说坐在这儿，我是受教育来的，出去。实话实说，有的时候也不是我较这个真儿啊，怄这个气，不容易。演员跟台上，您多说了不是，少说了也不是。说的不好，观众骂街；是说的好了，同行骂街。什么骂街？好容易红了，来帮人告你，怎么弄啊？更惹事儿了，这是没有办法的办法。中国人现在不识逗，真是不识逗。你看这个话剧茶馆，话剧茶馆那是名著，我数了，整部戏下来得有七八个他妈的骂街啊！你看电视剧现在是血色浪漫，从头到尾你压这个你压那，好些个电视剧电影张嘴就骂街，大伙儿也能接受。国粹又当如何？国粹，京剧国粹算了不起了吧？那是定军山黄忠跟这唱，贾宏观我第二，你这不是伦理根吗？对不对？你这个玉龙酒馆京剧马太代表作，我们俩姑表亲，什么叫姑表亲呢？他姑子生的，这是表子养的，都能接受。唯独到说相声这一个眼神，大伙都受不了。有的时候也是很无奈。很无奈，老怕说相声把大伙儿教坏，你要坏早坏了，到不了我这儿。电视剧你知道都是假的，这管这叫爸爸，这是假的，这个啪给一嘴了，这假的，当一枪打，假的，俩人拖着跟什么似的，光一被窝睡觉，假的，那个都教不坏你，我还穿着衣裳呢。到我这儿就把你教坏了，这么穿的都是新衣裳，你看看，德云华服，特别就是。是不是有的时候真无奈？你看那个外国幽默拍那个街头那个小游戏，弄根绳子这摔着，啪绊那儿了，站起来连摔人带挨摔的，大伙儿都乐一乐。这事搁在北京，一天能打出狗脑子来，打出八个热窑去呗。心态问题，这是你心态的问题。一个不能开玩笑的民族是令人悲哀的呀。心态不正常，对，是不是？包括说于老师，还有老师，于老师爸爸怎么着，于老师媳妇怎么怎么着了，这假的呀！我每天都接到这种指责的电话和信。为什么要说于老师？我说你呀，我是演员大爷，我站在台上必须要举例子，我说谁去？好，今天说一个事儿啊，第五排，咱这数第六个胖子。这不打起来了吗？对不对？我说一个事儿啊，这个事儿啊是云南省啊昆明啊什么什么大街多少号有一小区，小区四楼靠这边住那王大爷，王大爷退休之前那单位李厂长他那个干儿子有同学，我再说什么都不管用了。艺术这个东西必须要最快的时间内把你带入这个场景里边来，直观啊。于老师啊，他父亲怎么说，他哥哥怎么，是假的，这是假的。你看人家我说这么些年了，于老师你乐意不乐意？我很乐意，人本家都乐意，你把这门子关了。既然于老师乐意，我再说一句，于老师，按词是吧？说我呀，那倒不是。那你说怎么办呢？是不是？艺术必须要如此，大家多一点宽容，就别拿相声当教科书，听段相声就解决组织问题了。
不可能嘛，是不是？你这个想发财，自个儿想辙去，该还债，跟人好好说去，别跟说相声的较劲。这三个钟头、四个钟头，就是让您快乐。嗯，现在这个年代多么浮躁，是有一个地儿让你宽松一下，这个不容易啊。我没有这么大的功力，让您如何如何？圣人这个行业早就被取缔了，是不是？世上没有道德模范，我们这行业是艺术家、评论家，多大的艺术家我们都聊过，同着人前人无人了，背后说话牙碜极了，都是那个玩意儿啊，是不是？我能让您这三个钟头快快乐乐高高兴兴，就是郭德纲为构建社会主义和谐社会做的贡献。这么多年来靠的是您各位，我们才活到今天呐、这是我跟其他团体不一样啊、北京德云社纯民间艺术团体，私人的公司，我们指着您的票钱，您每一张票我都很在乎，我们指着吃饭呢，少来四十人我就少收入，后台一百多人的指着活着，您跟其他团体不一样。我的衣食父母是您各位，人家的衣食父母就是一到两个人，就是王局长、李主任、什么赵书记，他就把这一年的经费磕下来啊，只要保证那位不被双规，他们就活得很好。在这种状态下说相声跟台上几乎都没有实话哦，瞪眼说相声，包括有大赛得了奖了，谢谢谢谢王局长，谢谢李主任，谢谢我们团赵书记对我的帮助，我才有今天的成绩，赵书记一趟一趟上家来给我做思想工作，我才能得到相声大赛一等奖，如何？瞪眼说瞎话，咱们得了儿子应该这么说，谢谢谢谢谢谢王局长赵书记，尤其李主任一趟趟上我家来才得了儿子，还有一厂长，你实话实说，说相声现在站台上敢说实话的不多啊，不瞪眼说瞎话，是不是？当然，你说于老师，我觉得您都算德艺双馨了，都算。哎呀，太好了啊！真是，今天于老师还带病参加工作，老夫。腹泻，腹泻啊！什么啊？英文名字叫拉稀。就说的腹泻呢，就可以打住，再往后说恶心。是闹肚子，为什么闹肚子呢？大家也清楚，前两天跟阳台上晒太阳，没有事，又提起这个来了，没穿那毛线内裤，什么呀？有点不舒服啊，在后台一直水泄不止啊，很难受。那刚才观众有找到后台去的，有一个我们爸坐那儿吧，找后台去。这我是一中医，大夫听说于老师闹肚子，开个偏方。哦，马上就好。什么偏方？买六个玉米，其中的五个剁碎了，拿水煮完了喝，喝完就好。五个就好了，还剩一个呢。喝完不好，拿那个堵上。谢谢谢谢。哦，好，你先来。啊，谢谢那个大伙爱听，我们就多说一点，就怕太晚了你们回去不方便。公司，你是把我喝出去了？各位，这是不是看演出？您这看杀人来了？谢谢大家啊！什么？杀人呀！哈哈哈！等待一会儿了啊，一会儿了，不要做善人。我这会儿说完相声了，别走啊！你说的得算，我太好了，我这看到一个别魔兽啊，这哪儿去的？这是没事没事，去你忘记了啊？不去人家的，他上洗手间。全知道啊，上洗手间去一次没事，要总去的话呢，就偏发六个月行了。我可爱干这行，我干哪行啊？实话实说，我没有别的爱好，我跟他不一样，他还好喝个酒什么的。刚才咱们说好喝酒是真的，对，他跟李菁
他们俩楼上楼下住着，你接着这俩人好喝酒。嗯，你看李菁蔫蔫嘎嘎的，越这个人越能喝酒，那酒量大着。哎呀，俩人没事楼上楼下，他上他那儿，他上他那儿，都俩人聚群了，上外边蹭酒去，蹭酒，俩人不爱买酒。就门口饭馆，无论谁吃饭，俩人就进去了。啊！哟，来晚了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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！罚我，罚我三杯。我就端杯就喝呀。那个，罚我一碗炸酱面。哎呀，还没吃呢就过来了。吃饱喝足，俩人走了啊！人家吃饭都愣了。是。那俩孙子谁呀、啊？还没认出来呢，一碗面都下去了啊！那回俩人喝多了，喝多惹祸了。哦，俩人。没开车啊，打长安街往西就去了，奔西。喝多了嘛，晃啊晃荡的，啊，一直都到八宝山那边儿。回屋一会儿觉着难受，倒酒，从哪儿楼根那儿找一黑旮旯吐酒。哎，吐完觉得肚子不舒服，吃多啊，腹泻。英文名字、啊、别说了，我提这英文干嘛？俩人找一旮旯，这么大角儿，这俩人啊。蹲下肚子来，深更半夜蹲着，俩人方便啊。接完手没带纸，忘了这事儿。李菁多聪明啊！啊，这裤衩脱下来了，擦屁股扔了，他舍不得呀。第一，媳妇亲手织的，别说这个。第二，弄不好弄一手。毛线的，有窟窿是吧？你怎么想象那么细致？一回头，后边那儿有谁扔俩花圈？是那地方，离八宝山近，花圈多，撕两把花圈纸，擦屁股，俩回家了。楼上楼下，到家就睡了。那可不是。转过天早晨，这俩人的媳妇儿在楼下见着了。街坊吗？李菁的媳妇儿说：“坏了，怎么了？出事儿了？什么事？李菁有外遇了。是，半夜回来，裤衩都丢了。”于谦媳妇说：“这还不错呢。”啊，于谦回来，裤衩倒是在。那好，屁股上加张纸条，写着“永垂不朽”。一说一乐，哎，就完了，别琢磨这个，出门也别瞎想就行。不认识人呢，就别跟人念叨这事儿，认识的互相传一下。相声演员四门功课，哎，脱鞋就唱，说学逗唱，说学逗唱，嗯，这个唱。是太平歌词，对，除了太平歌词之外，再唱什么都算是学唱。嗯，给大伙儿唱几句太平歌词，好不好？好，好，那就全唱完了吧？哎，一鼓掌就唱完了，还没唱，唱几句啊？来吧，唱点什么呢？嗯，啊，好，马上走。哎呦，这是西河大鼓，这是啊，黄鹤楼，还有黄鹤楼，哎呦，那行都在这儿了。所以我要唱他们出去。哎呀呀！磨刀去了，真的。上哪儿磨刀去了？该回去就回去，没事啊，没事，我给你走。哎。看其他人谁别走了，大伙都是有身份证的人啊。您谁要走就别怪我啊！赶紧唱，唱几句大伙听啊。哎清香，这春有苏堤桃红柳绿，那夏赏荷花映满了池塘，秋观明月如同碧水，冬看瑞雪铺满了山岗。可以鼓掌了。这是我们本门的唱，对啊，除了这个再唱什么都算是学，哎，京剧啊、评剧啊、梆子这都算是学。有的时候，一个好的唱腔就使人想起一出戏来，是吗？京剧有一个四郎探母，其中做工哦，有一个嘎调是叫小番，高腔不好了啊。
难。八度的唱腔，是是是，八度大家都清楚，八度，八度前面是九度、十度啊，给三出啊，属河北省涞水县，什么乱七八糟？县长的媳妇姓孙，你嚯，净认识人媳妇儿了。行了，你就唱这个。潘女士啊，啊，这两天嗓子不好啊，如果哪儿不好的话呢，大伙多说自我批评好不好？自我批评。这个特别不好唱，我最喜欢这歌。江沧海，别说了，往下翻八度啊！可以啊，下八度吗？可以，往上啊，往上，你来，您来。这个京剧的这个是从河北梆子移植过来的哦，先有了梆子这出戏，是京剧后来移植的哦。梆子的叫小番，调门还高，比这高。哎呀，燕赵之地自古多，慷慨悲歌之事哦。燕赵知道吧？燕赵，燕赵门知道吗？嗯，什么呀？是好，回来咱们再看啊。好，行，梆子叫小番是这样的啊。您来，今天公主到领间，不由本宫心心天真。让谦儿给我唱一个吧，你个仇人遍天下。于老师也唱得非常好，唱得挺好，他也唱高大鼓啊，唱歌唱戏也都不错。那地方戏也好，京剧他都能唱啊。什么大鼓？好，那就唱一个地方戏好不好？大鼓没有弦儿，对，没有弦儿。地方戏来几句，我听他总唱山东吕剧，来两句大伙听听好吧。唱那几句也是跟我们这个相声前辈侯耀文先生学的，你头是一样的，哪儿都是一样。唱几句啊，听说那老包要吃惊，忙回来娘娘东西宫，东宫娘娘老大饼，西宫娘娘包大葱。挺好。北京德云社有一个小曲儿叫《大实话》，把它唱给大伙儿。谢谢您各位对我们的鼓励，谢谢。谢谢。说天亲，天也不算亲，天有日月和星辰啊，日月穿梭催人老，带走世上多少的人。说地亲，地也不算亲，地上万物似黄金啊，争名夺利有多少载，看罢新坟看旧坟，要说亲观众们亲，观众演员心连着心啊，曾记得早年间有这么句古话，没有君子不养艺人。昨日里长风暴雪来到塞北，今日里下江南好景争春，我劝诸位酒色财气君莫沾，那吃喝嫖赌也莫沾身。没事儿呢就把愿诸位招财进宝。